南京西路天坑市府仍然持续的抢修，预计今天就会完成配管作业，再以沥青铺平道路，预计最快明后天可以恢复通车。详细的状况连线给记者李宗泽。好主播北市府昨晚漏夜持续抢修南京西路的天坑，在昨天封路完成灌浆，可以看到掏空的地基经过回填，目前已经在重新铺设路面。民生管线附设包括自来水、瓦斯、电信业者这些工程，预计都会在今天来完成。不过现在现场都还没完成铺设沥青，市府目前规划明后两天将会透过透地雷达来检测地质，道路掏空强度不严重或没有掏空，预计最快明天就可以恢复通车。若是还有掏空情形，就必须改良地址，通车时间就得再往后延一到两天。不过现在正值大稻埕夏日节，每周三大稻埕都会释放烟火，当地里长有透露，封路连续五天的塞车已经造成民怨，如果大量民众出入四号水门，距离天坑不到100公尺，也只有环河北路可以走，塞车情况恐怕会更严重，也很担心会有民众到天坑周边围观引发危险，所以希望一共7次的烟火场次可以减少1到2次，但就怕附近已经有观光客入住，这么做可能会牵动退房潮。观船局经过审慎思考后，还是决定如期举办。北市警局也会加派人力来维持交通，并增设60名的备用警力，加强疏导。所以，若是今天要去大稻埕赏烟火的民众，务必决定好前往的交通工具，也不要随意靠近天坑的施工范围。主播。